众卿家，本凡奉兴王之命，替我哋王侄儿挑选慈悲，替我哋王侄女挑选驸马。众卿，你哋有何高见啊？启奏皇叔，太子与公主两个论婚，应该要向贵族挑选至啱噃。冇错啦，奴才以为征婚论邦王睿，更可以和睦邦家。哦，两位卿家所讲各有理由，但不知我哋王侄儿你意下如何？叔王，各位卿家所奏言非忠恳，何必要向外国求婚呢？我国山川毓秀都岂无人，但求淑女闲归分，何分贵贱与平民？王侄儿，从无王子的配平民，你选择处妃应审慎，你应从众议都莫相争，守遍民间都恐怕皆俗品啊。殿下爷，你选择处妃应该以名门贵族至啱噃，殿下爷你要三思而行。老相国，你所言差矣，十室之一必有足，不若待小王赐寻金粉。王侄儿，嗱，群臣皆主张你应配贵族皇亲啦，你若然反对嘅，恐怕就知你父王佢亦未必允肯嘅。不如你听叔应配贵族成亲吧。叔王，选婚应要论才能，陋室也有明珠和金粉，贵族中又岂无败类御用人呢？冇错啦，婚要公开无远近，不拘贫富与君民啊。父王启奏皇叔，而家家体面帝锐终身，望你十分谨慎啊。冇错啦，殿下选婚于民间，属实是创举，恐招人不疑，求殿下切不可行。叔王，若不抚顺下情，王侄今生命不谈婚笨。叔王，如果父王逼我分配外族，我宁愿压国终身。好，我就依两位王侄你的意思啊。丞相，在你立待全子征婚行文于天下，领旨。阿哥，你呢？咩？你呢？行女呢？阿哥啊！做咩啊？做咩？咧，嗰处写住啊嘛，太子啊选储妃啊嘛。公主啊，招驸马嘛，系嘛？我都手嚟认证啫。吓、啊？你精嚟做咩啊？哦，你惊做驸马，梗系做储妃啊嘛。做咩好笑啫？你家啊，我家都仲系女仔嚟噶噃，系嘛？我爱你唔好想创嘅心咯。做咩啊？天下才貌相传，都唔知几多才女啊，选到你啊！阿哥阿哥，咁你响嗰处嚟做太监噶嘛？你同呢个太子系好亲近噶，咁咪疏通下咪得咯，将我啲好处讲俾你听啦嘛。好啦，我唔该你，千祈唔好去啊，失礼死人啊吓！哎呀，我冇你咁得闲啊！哎呀，你千祈唔好嚟听台听啊！哎呀，我唔信，我叻俾你睇啊！参见父王。王爷，今日系你征选储妃之期，一切由你自己决定，无需小心拣择才。臣儿遵旨。
见殿下爷，应征人等五门后子，与小王全领旨。来侍臣，与小王切坐。殿下有旨，应征人追见。出歌马来，遵旨。张近贵进见，来。张近贵，你有何德何能到嚟应征除非呀？有啊，顶啦！咁就快啲讲啦！我朝未婚之姓，下一阵流眼啊，谢笑啊，当个人品，声情啊，情感，情啊一啊等。凡家啦，鸡变鹅肉啊，比啊人。有乜好笑啊？有乜好笑啊？嗱，我家生得唔靓咩？你个双德英俊咧，客坏处分，仲作态潮气啊，好人咧份。如此丑本，实情笑话人，不料实情笑话人。何德何能咁为应征驸马？快些就上啊！我有金有白银，永不会还贫。富甲一方，举国亦平身。马路争啊绝，有千斤。两片百顷飞望云，倘允许结凤琴。上年任你享福，当胜别那人。何须则系偶尖尖，但系有钱有面，若果知为驸马，两家幸福不浅啊，公主。点啊，公主？有钱多万能啊！你望上明风。钱都唔爱，有冇讲啊？啊，你就叫做何允清啊嘛？系、啊，都几似样。咁啊，讲你都好处俾殿下知下。我嘅容貌与官世暗不相分，才话。有才又有貌，相信一定入选咧。你面貌太黑啦，仲啊憎啊衰得很，良缘啊怎会合咧？惨都有过问，想做除非咩？咪搞搞震啦，把啲命啊会黑家住啊困，都不相等，不相等。
老书生，少少二杂文，满腹子记，早经要跟明问。我敢夸赞，别具才能，当应先同结婚呢朋。公子，我唔知八斗才高，八口仲利过张刀。若果得公主垂青，我宁愿剃多两匹胡须。盈盈，老汉的公，你那都笑话人。八岁你本身风流恋我呀，所以知道你命啊运啊不及人。原来认我老喎，都系武行噶啦，走吧啦。殿下，这个合选吗？听你的歌声，什么都滚，老身老腰似的电人，佢下气的声真正肉麻心，未一配夜为狗子我冲下尘，我冲下尘。金不止在。寒酸上，到底你有甚才能敢来应征驸马？我见识功夫各不通一禁，愿以一切杂症试一番身，还会替命决终身。学问更叻得过人，以福共胜加上件件难。阿公娥大姐，我唔该你转之声公主，话我金不止啊，学齐衣卜星相，行走江湖之上，善观天文气象，能依三积古象。若果我做咗驸马爷啊，我可以一针兼几职噶。点几职法啊？哈，咁就多啦。如果爷除咗服侍公主之外啊，更可以兼任御医，又可以做阴天监。又可以做太常以正卿，仲可以啊！盈盈，满身宿的头正的吹云，独怪诗书的把怀光，问声我曾与子操足生陪更困，向马衰我。唉，冇办法啦，唯有翻去又照田鸡啦。你就苏阿娇啦嘛？系哇，我听闻话选凤飞喺乡下好犬路赶出嚟噶哇。睇你土头土脑，满口乡音。你有咩资格做厨妃啊？招财春霜万叠金，花季满身星上运，自信庆中多幸运，入选四后成贵人。哼笑寸不大天。发梦妄想定义
姐人，呢个名我老豆同我改嘅。睇下你啊，一脚牛屎兜身向你咁，咁你有咩本事到嚟应征驸马？我一生无忧生，纵不得花冠卖和金，食足不惜去家门，为当香浓分个人，就嚟问你主，看我恭维换佳人。换佳人，我怕你冇咁好福气噃。哦，好笑啊！乜冇咁好福气啊？啊，朝为田舍罗，暮登天子堂，将相本无众，男儿当自强。你唔好睇我一脚牛屎噃，我读过好多千字文噶。山坡啦！忠性男就系你啦嘛？系，睇见你不男不女，你个名都冇乜改错啊！将你嘅本事讲俾殿下知啦。我识武功。把阵棍，臂力有千脚筋，保持棍，保江山，英勇啊如赵云，一身武艺一等，选似飞，最合啊热，一对拳头定百人。呢就黐老虎，真凶狠，相貌似沙僧。咁嘅女人真惊心，怎可以成风琴？殿下啊，淑妃又美貌公啊紧，这笨牛得如何共体闻呢？如何共体闻？瞓之外仲有咩本事噶？梗系有咧，有你就快啲讲啦！我身就已百斤，堪称面里人，认得旧位多博群，内底下我面口匀，衣食穿。
哎呀，朱女，你肥尸大只，又点配得殿下爷喜呀？哎呀，我肥得好样啊嘛，可以讲话忠贤纳压，只赖只啊嘛，肥人自有肥人福。兵财皇上的衣食足的，我真系杨贵妃都冇咁招人啊！你话系咪啊，殿下？做乜嘢啫？咁点得噶？你身重啊200斤咧，好似山里嘅大野人咧，脂肪过多，肥腹加笨，以呢个徒步周身笨。真不知手上春飞奔，山鸡那可飞入风尘呢？山鸡那可飞入风尘？花仔香，你嚟？花仔香，吓，呢啲就系应征啊？系啊，人人都话卖花得美，卖花得美嘛，所以我花仔香嚟碰下彩啦。阿公和姐啊，你同我将啲鲜花送俾公主。咪字，你凭咩本事嚟应征驸马？我母父本身香气乍不人，佳人天天卖花过日神。如云君的人朝晚宅来赠，等公主赠阿添艳色胜别人。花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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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牡丹鲜花含笑杜鹃，花咧。你咪乱嗌得噶嘛？呢度又唔系街嚟，你咪乱嗌花咧花咧咁得噶嘛？盈盈。算好，乜你行成咁样噶？哦，我哋啲水丧人系咁样噶啦。哦，你哋水丧人系咁样嘅咩？咁就将你嗰啲好处照样讲啦。可惜手粗脚大，欠缺诗也文啊你！今日殿上选妃，就唔使方会有你份咧，姑咧姑咧妹，不如翻归摸下险，就无谓嘥精啊神啊你！无谓嘥精神啊你！那无疑。小人在此。南无仪。嗯，乜你都嚟应征驸马？主上出下榜文，不论军民人等皆可前来应征，所以我南无仪啦，都系嚟应征啊。咁你凭咩本事嚟应征驸马？我能解灾劫，救万民的活群身。Oh,
有事揾我就知道。王影林，你都几有礼貌，晓得朝拜主上司，然后就参殿下爷，我相信你都是名门淑女定啦。淑女非俗人啊，受识天文。淑女不得已寻啊，受我识家真啊跌你人呢，端庄又啊风啊云啊，阿敏望见啊风啊琴呢，不望见啊风琴啊。哎呀，这个书生公主更喜欢的了。姚公子，看你文质彬彬，一定是读书人的了，快点将你的抱负说出来吧。雍州，哎，有少少书生向之勤神，修身更立品，知识又过人，学爱人物故事，此生不受名利困，心倾帝愿娇花，怎得共配亲。公主，启奏主上，殿下已选中一名小家碧玉，名叫王影兰，请主上纳入封赠。嗯，既然王儿选得佳丽，快传他上前见驾，待孤王一看其人。遵旨。王影兰上前见驾。民女王影兰叩见君王万岁万岁万万岁。虽则是京差群舞，但生得美丽可人啊，王儿眼力确无差，摘得佳人成有幸。请父王做主。嗯，王影啦，孤王就封你为太子储妃，再择定吉日良辰与储君共偕合卺。多谢君王隆恩封赐，山鸡何幸得入凤凰群。
哼，系啊，好大啊，好大啊，好大啊，今年啊，唔知你哋好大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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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个公主不必再讲，不能跪低啦。堂堂驸马爷，点会贸然跪爱妻啫？为驸马系要遵父命，先为爱家谢咗宫中有礼。公主，谢公作系宫女做啫噃，点解要用到我呢？都系宫中嘅规矩嚟咯。我为驸马系似宫女咁贱，那其实太惨烈。你仲要话爷龙血脉，血脉是礼行要贵。唉，宫中真多礼，轻到我就觉心危咯。须头晕。重要遵行神礼，说什么荣华富贵，扩契难为驸马，入宫才过得天，那为何为啦？你是平民，驸马一朝富贵来齐。即可东西是我如马如牛，试问怎样对得埋一世呀？驸马，驸马，公主有咩吩咐啊？你喺处吟吟沉沉，想乜嘢？冇啊，你唔使吞吞吐吐啦，快讲。咁使唔使跪起树嚟讲啊，公主？好啦，准你免跪一次，讲啦。公主用品。民间花烛庆洞房。合紧交杯成家礼，恕我未明宫中礼，
是否公主卧床我瞓地呢？抑或乜嘢啊？你讲埋啦。抑或夫妻同圆好梦，双双携手入梦为？唔准笑。公主，点要发三章呢？第一要服从我的品令。啊，知道。第二要例朝拜。第三不准离宫。你知道吗？啊，知道。好啦，咁你快啲同我卸妆啦。问禁你不识法规咩？不公处非，仍知宫中之礼。是君令我不知礼，是君令我身份似乎未识详细。你入到宫位，有冇人教你嘅礼法噶？储君，因为时候匆忙，我都未曾学到嘅。等小王教下你点做啦。李荣啊，任储君妃，第一要明宫礼，皇族高高在也上啊。第二你要留神，应有先后之多，万不能越礼。第三从我命，命你奉茶奉水射衣贴你桑除君入眉汤点赴汤蹈火羹，一切不得有违。你飞上枝头变凤凰，当知天威时可贵呀。喂，我讲嘅说话你听到未啊？听到。哦，听到系嘛？你讲俾我听。储君你话嘛？你话宫规第一就要分上下。系。第二要分先后。啱。第三，储君有命，绝对服从啊嘛。你都算几聪明啊？系呢，我哋今晚良宵花月夜，我哋应该要同饮一杯合欢酒先得。你做咩啊？哈！叫你斟酒仲唔去斟，系咪等我斟啫？正话似教紧你又唔记得，你要恭恭敬敬，双手咁斟杯酒埋嚟我饮至啱噶嘛？去啦！啊！去！切！你而家做乜嘢啊？我仲话你聪明，真系赞坏咗你。你都知道分上下，我坐住你企住，你咪高过我，你要跪低至啱啊嘛！切！你家装鬼啊你啊！你睇你个样，懵口懵面咁样，你家敬酒俾我饮啊嘛！你应该要欢欢喜喜，笑口笑面，依起棚牙。你话殿下爷请你饮杯合欢酒啦，咁啊嘛，死嘅你都！殿下爷，请你饮杯合欢酒啦。
咁就啱啦。你又嚟饮合欢酒系要两夫妇一齐饮啊，咁啊净系我饮点得啊？你攞嚟饮啊！喂喂，哈！你又唔记得啦？你都知道话有上下之分，我都未饮，你又饮啦？唉，虽然你出自系民间，夫妇之道点你都知道噶嘛？殿下爷。民间夫妇比较有义得多了。吓、啊，唔通帝王之家皇族夫妇都比唔上民间？我唔信，你讲俾我听。殿下爷容禀，民间夫妻也平等，无分上下。不合宫位嘅例规。皇族啊，最啊尊贵噶，有神龟王之禄，相连相会，立法美差。我系储君啊，燕可泰胡惟胎就是狗啊，师尊都要令举国神的闻。民间礼处君非君啊，应守朝规。三章约法要依从，若果捉路小和，将你嘅名讳啊毁啊！知道未？知啊！知道啦，知道啦。知道了咩？春宵一刻令人扶，芙蓉帐帘入。罗维呀，切！你家做咩啊？你家唔见攰嘅咩？休息噶。如果你攰嘅，你咪瞓先咯。咁你呢？我喺呢度瞓啦。应该有床瞓瞓地啊！殿下爷话过要分上下噶嘛，我点敢上床瞓啫？真系好人都俾你激坏，今晚洞房花烛夜，夫妻之间要同襟共枕，要瞓嘅。嚟啊！嚟！嚟啦！Beep!
声刁慢我受偏欺凌，身似在家。楚君妃早晨，花影早晨。文哥之所以我亦如所，身心受苦悔半烦。请教我二人无灾有无难。喂，你哋两个讲嘅嘢我就冚唪唥听到晒啦。两位皇姑，你哋千祈唔好对你皇兄讲啊，唔好对你皇姐讲啊，唔系我哋实死噶啦。系咯，你放心啦，我哋唔会学是非嘅，我哋仲好同情你添。系咁，真系多谢你两位啦。皇姐夫，其实你唔使唔怕皇姐噶，佢真系好得人怕噶。嗱，我教你一个办法，唔使怕佢嘅。有咩办法呢？我哋皇姐虽然系刁蛮啫。但是他啊，他心好软的，又没胆，如果他一刁蛮起上来呢，他就发威。他的样子恶得那么交弯，我怎敢发威啊，真是心都淡了。切，你使乜咁心淡啫？我拿些散给你吃，吃了呢就一定发威的了。啊，什么散那么厉害的？叫做丈夫再造散。嗱，你等一阵，等我攞俾你啊。好。皇嫂，我又教你点对付王英啦。系咪又食丈夫再造散啊？切，女人食点啱噶？咁点样啊？皇嫂，如果王兄一恶呢，你就恶过佢，咿哇鬼叫，弄起块面，抌心抌肺咁喺度嚟喊，咁佢就怕你噶。小公主。你懂得咁多嘢嘅？先生话噶嘛，以柔制刚嘛。系噃，以柔制刚，你真系聪明啦你。王子啊，你边处有啲咁蛋啊？呢啲香炉灰嚟嘅啫嘛，呢啲叫做攻心战神，你唔识咁多嘢噶啦。千祈唔好话俾王姐夫听啊，知唔知啊？即刻饮咗佢，包你当堂见功噶啦！吓，驸马饮咗佢咧，唔系你一生都冇幸福噶啦！嗱，面都唔晒啦，你睇下佢眼飙烟啦喎！系噃。好似当堂有咗胆咁噃，好，你唔好理，驸马爷，乜你咁样回答公主噶？唔到你唔理，我好多事要你理，我好少理。点解你今朝唔同我梳妆啊？点解今朝你唔侍候驸马爷？你话系斟茶俾我饮噶噃？今日要你斟茶俾我饮。哎呀，你作反啊！约法三章啊，你唔记得啊？完全取消。
竟然上下尊卑都唔分啊吓！笑话，开讲你又话夫妻夫妻，夫为大，妻为细，几时听过话妻夫妻夫啊？咩叫上下尊卑不分啊？大胆，开讲都有话阴阳阴阳，阴为尊，阳为卑。想起辣我誓要反抗，我道还翁如中已受骗苦放，以后对你不相让，一牵我驸马性威壮，再如用我别人的苦光，你对我若奴隶，我以权人向你再嚣喝，定再仰望，再受凌辱，就算招罪过，定要反抗，换却身丧。哈！你今日梗系食咗火药啦，使乜讲啊？大丈夫威武不能屈。你是不是哑了？我几时哑？点解你不是哑？你不睬我？我零头咪即系答复咗你咯。哦，零头就答复咗我，哈！你表情啊，你真系，使乜查你？哦。哇！杯茶咁热，你系咪想攞命啊？咁佢系热咁点得噶？佢系热，你又揾把扇嚟泼冻佢嘛？哦。喂喂喂！你泼茶，你跟着眼睛不怕我泼泼冷泼过来怎么样？有一件看见你真的抵颈不住，只刮你两巴掌，真的。你欢你刮就刮了，我刮你失了斯文。喂喂喂，你喊什么？你还喊？喊什么？别吵。阿爹阿妈，这个女做了王妃还惨过做奸犯啊。我几时囚禁过你啊？我几时当你是奸犯啊？不做奸犯啊，等于做奴做婢，做人有什么兴趣啊？喂，你开大喉咁喊，是不是想杀奶啊？你同我惩罚佢啦！王妹，有事做咩啊？驸马咩法？我冇犯过法噃，唔准你讲。唔讲咪唔讲啊！王妹，究竟咩嘢事啫？佢竟然言身变坏。Oh!
爷食咗治你嘅药？系啊，你唔信问下佢啊。驸马爷，三王妹同四王妹俾啲咩嘢药你食啊？丈夫再造散。丈夫再造散？边有啲咁嘅药噶？喂，你有冇食过啲丈夫再造散啊？冇。哦，乜黄嫂又反抗你咩？哎，兴王，你唔好讲咁多啦，你快啲同我想下有咩法子，你惩罚下佢先啦。王妹，你想将佢大惩罚定小惩罚？想将佢棍打抑或藤条？想佢瞓冷巷抑或走廊？此人身痕，非打不可。哦，非打不可。哦，今日兴王代你惩罚佢，就梗系揾棍嚟打佢啦嘛，打亲就连听骨都断噶嘛。想清楚就好啊。咁藤条啦。哦，藤条系嘛？嚟攞藤条。王妹啊，嗱，你而家喺度咧，睇实佢哋。如果佢哋一打交咧，你就唔去拦开佢哋。咁你呢？我要去揾父王母后啊嘛。嗱，你看实佢哋啦噃。打到啲兴王。兴王，快啲走。哼，你两个都曳啦，俾啲嘢俾社夫食，等佢反抗我系嘛？你有冇俾过黄嫂食过？王兄、王姐，你哋咁刻薄人唔啱噶喎，我哋睇唔过眼，所以就俾啲嘢佢食咯。哼，而家我问你啊，你两个俾咗啲乜嘢药佢食？王姐，你唔使慌啦，食唔死人嘅。咁系咩嚟先得噶？香炉灰咯。系唔系你教黄嫂抵抗我？失礼，系我嘅好计划，消极。抵抗！哎呀，你个死鬼头，手指咬出唔咬入，兴王都唔帮帮人哋系嘛？帮你不帮？啊，仲咁多嘢，我打死你至得！咁曳入嚟！你兴王唔睇真系打人哋鬼咁痛！我唔系有杀你噶嘛？咩啊？他们究竟做什么啊？父王，不要说他们虾我了。啊？他们虾你？父王啊，如果你来早一点，还多一点东西看吧。有什么看啊？你就问他们吧。哎，王二，啊，为什么好地地将个王妹来打啊？说呢？契奏父王母后，因为他们唆摆我夫妻，我想去鞭打佢啫。系啊，又教驸马爷虾我，你话佢抵唔抵打？哦，佢两个真系咁顽皮？唔会啩，佢哋咁细个，点识得咁多嘢呢？你两个究竟搞乜鬼啊？母后啊，王姐对驸马爷好似个妹仔咁噶。啊，真嘅？系啊，王兄对王嫂啊好刻薄噶。真系有咁嘅事？你哋唔信，问下佢哋两个啊！驸马、王息，你两个受过咩嘅委屈？即管直奏，孤王定然为你两个主持公道嘅。公主有心欺俘虏，佢们自威化，又令报仇将要到水泼线，射弓啊撞都要用，千般受用，我心悲挫，只要水神丧，夜刮云盖，幸福终身失那望。全心实同上。
太深，你咁样对驸马都得嘅咩？神儿知错啦，王姐，我咁样做啊，想你好啫。夫妻相敬自不，这应要识相。这代驸马爷，连同被木情人亡，梦不快乐，双方也心伤。速速觉悟，才能白首两情长。嗯。慧心，你睇下佢两个咁细都识得夫妻之道，你丑唔丑啊？王儿点样虾你，你即管就上主上，唔怕噶，我哋会同你做主噶。圣上，娘娘自尊公。王儿，你咁样对待王色点啱噶？父王，臣儿下次唔敢啦。仲有下次咩？应该以后都唔敢至啱。王兄，夫妻恩爱相亲，双方有福盼，夫妇已成情怀，定必快乐洋洋。两家人人比影似月牙，轻松觉悟，同谐白首两情长。王儿，你听到没？听到了。他呀，你把山河执掌，富江不正，何以正啊朝纲？齐家方能治国，修仲啊论上，恩爱夫妻要学画眉章啊创，齐眉举腕就系亮红与孟光，父王与母后恩情数十年来如一样啊，夫妻和睦，兴家兴国振啊朝堂。驸马爷，望你汪涵海量，你恕过我啦。公主，夫妻上头，你又唔使咁讲，只要以后你唔好难为我就好啦。好啦，明晚设宴再遇缘，庆祝夫妇和谐同欢畅。最好邀请众男女同欢聚一堂，余庆岂能无？聘请名优来演唱，君民同欢乐，国泰福民安。火树银花雨提灯，更多添盛放，举国狂欢真高兴，共祝夫妻两情长。又嚟又嚟，哦，原来你哋个个都相相对对咯。见阿公主驾到。仲兴
你一对一双，大家好似情深相向咁。主上，臣等自别龙颜回去，以分别共结鸳鸯。啊，好啦，今日喜得王儿佢哋夫妇融和，曾参加选婚者，亦得妇随夫长，正是人月相圆夜，全子开筵与演戏。君臣同乐都共倾上。世事繁浪，正是国愁未消情未了，便将心儿寄春芳，愁把妈尽啦，怀家邦，家邦空心。大王
夫，在为王命你入宫嚟见驾，何以你仲在御园游荡啊？大王，范大夫一早就入宫朝见嘅啦，不过大王你酒醉未醒，所以同佢赏下鸟语花香。哼，唔怕唔香啦，只怕花香引蝶嘅时候就会搞到糊涂混账啫。大王，罪臣入宫候命，未有不轨嘅心肠啊。梗系唔认啦。大王，呢件事我曾经目睹耳闻，我未必将好人冤枉嘅。唔系啊，大王，你冇听啊，郑旦喺度尽惨啊，唔系啫。你哋各执一词，你叫为王相信哪一方？世事一个人做得出就唔怕认，认咗佢啦。范大夫，我依范大夫，我依当范蠡是我情郎，打过你，自心爽，自心爽，花儿玉砌。我呸！你胆敢对我打黑仗，你胆敢对我打黑仗，先动手，请翁郎打翻你，好应当，好应当，不用再想，再想。哎呀呀呀呀！两位美人，你无需动手，呢处唔系斗鸡场啊！唔好再伤和啊气咧，孤王自有主张。哇，睇下，一个又凶神恶煞，一个又似虎如狼。咁样啦，郑美人，你莫个搬弄事，世事啊，你亦唔好嬲成咁样咧。孤王为你两人和解，就在此倾啊商。范大夫已等候多时，亦可同上佳酿噶。多谢啦，大王。嗯。因为寡君上咗宫门候命，哦，恕罪臣不便奉陪啊。哦，乜勾钱都嚟咗咩？咁你就快同佢到此，孤王自有商量。领命。来臣。拜呀宴，起坐不忘家国恨，共云常念再兴邦啊，未知何日脱樊笼，心底愁思千难尽。罪臣叩见拜见大王，勾践，你嚟得正啱啦！你要侍宴在席前，快向我心爱的美人来敬酒啦。君明有意，凌辱多方，千里呼酬未忘志向，对君敬酒有益光常，为是不与顺从，又怕山河无望啊。对金牛飞无限，不敢泪滴的胸膛啊，人妻算
顺路奉上。夫人请就。要使越王竞争，自知最大难多。为将欲路竞王之王叫勾践向你敬酒，何以你不领性情，反将酒垫在地上啊？啊！大王，臣妾系越民，又何敢受越君敬酒呢？哦，不过大王你有命就冇法啦。臣妾为顾全礼体，故将杯酒敬上苍。顾全礼体呀，讲的道理，讲的道理。大王，何故将罪臣宣召，直言还望书其长。倘若无用于寡君，请明先回再别讲。哎呀，大王啊，你咪时时讲过，讲过咩啊？话你要点样就点样噶啦。我当然啦，为王言出九鼎啊嘛。咁就得啦。嗯，嗱，你今朝早曾经答应臣妾，啊，话释放越王噶噃。系，乜我讲过话放佢嘅咩？是怎样呢？你不记得了吗？嗯，你亲口应承臣妾的嘛。大王，开口说众苦容易薄苦难，你要三思为上啊。对，我说，大王啊，所谓以德服众，仁者必昌啊。大王，哎呀，仁者必昌，你啱，系世事你啱，你唔啱啦。勾践，在魏王将你虐待三年，你心中何我有怨肠啊？岂敢岂敢，望大王垂恩不杀，没此难忘啊！魏王把你释放回邦，以后你对魏王又怎样啊？自当时时进贡，臣服上邦。好啊，既然臣服侍孤王，有名即行，无得稍抗，时常立功，莫过为王。愿照世子请求，把你君臣啊释放。谢大王。